婚姻平权修法的争议，在反同婚团大动员的当下民法初审之后，民进党立法院党团柯建铭呢，目前就抛出了不排除另定专法，但此话一出，不只是引发了挺同团体的不满，绿营内也出现了反弹声浪。民进党立委段宜康除了在第一时间回击柯建铭不能代表民进党，今天被媒体问到时，更表示如果要立专法，他也不会接受。除非我们嘴巴里讲的只是漂亮的话，但是真正的威胁到自己心底深处的那个黑暗的角落的时候，我们的面貌就暴露了。民进党立委段宜康说出重话，而这意有所指的对象不是别人，正是自家总召柯建铭。因为立法院司法法制委员会为了婚姻平权修改民法案，公听会还在如火如荼进行，没想到柯建铭先出招，喊出要另立专法，立刻引发民进党内反弹声浪。如果要立专法，我不会接受。那么我不会接受，我用什么样的方式？万一真的是走上了这条路，当然我相信不会。我自然会有所表示。段宜康直接表明，要是另立专法，自己一定出面反对。但针对同性婚姻到底应该修民法还是立专法，不止绿营内部意见分歧，公听会上正反两方同样激烈论战。社会民情有条件来接受这个激进的直接修改民法制度吗？而且是一步到位，而且是世界第一。我觉得这个非常的值得大家思考。那我来之前有问过一些南部的长者啊，他们大概的回答是怎样呢？第一个回答是软来，第二个是甘不可怜，第三个回答是搞死金啊。另立专法就是一个次等人的法律，台湾人应该是最能够同理同性恋的处境。在我们隔壁有一个国家，中国共产党，他不断的在国际社会上打压我们，不希望台湾得到任何的名分，这个就是同性恋专法。这一回柯建铭急抛风向球，虽然本意是想为反同婚声浪解套，但不止意外另辟战场，也让一向不避讳表态支持同婚的蔡英文政府被挺同团体骂翻，痛批政府法夹弯再现，根本是骗票，只怕在公听会结束前，这争议短时间内还没办法落幕。欢迎新闻严俊强、黄云婷台北报道。